要不要去这个做反击的这个部分呢，应该是讲不是以牙还牙，是以牙还牙太痛苦了，嗯，但是我们要去做反击，是反击之前呢，我们可能可以利用这个所谓的 SWOT 分析，你的优势、你的劣势、你的机会跟你的威胁在哪里，做个沙盘推演。对，我今天报仇不一定要在当下，那当然啊，对，我可以像这个小赖一样，找这个对我有利的人，或者是像圆圆一样，这转移焦点，然后甚至说去这个分散这些注意力，但是呢，你在反击之前，你要去评估你自己有没有能力。哦，如果说你今天在反击的时候，好，人家推你，你就想推回去啊，结果那个人长180，对，你推回去就找死啊，你找其他东西弄他就好了嘛。但是弄他的时候呢，因为我自己是法律人，在做法律的代表，我希望大家在去反击的过程当中，有一条红线，是，好，这是法律的红线。那我想请教你啊，因为现在校园霸凌的事件频传，甚至有这个拳脚相向，甚至造成伤害，这种在法律上诉求是可以构成的吗？在校园里面呢，它会比较尴尬的地方是它有年纪的一个区分。是，如果今天是刑法来看的话，他18岁以上，他就是一个完全的一个行为能力人，他负完全的责任。是，就是我今天犯了这个罪，我没办法打折，但是18以下，他可以打个折扣。是，甚至有一些更夸张，14岁以下，现在很多的黑帮都利用这14岁的这个国中生在做案，吸收。那你只要做了任何事情，你都必须要付出这个代价。是，所以说在这个霸凌的这个过程当中，如果是刚刚提到五霸凌的这个状况，这都是要付出刑事责任的。好，没有，只要你今天一受到这个任何伤害，这个验伤了之后提告，马上检察官，不管说你家的背后是有多有钱，或者你功课多好，零用钱有多少，吃多少巧克力，对，都没有用，都是要到警察局报到的。